看影片之前提醒大家，热点网站有更多内容。去年的8月17号，一架从佛罗交易国际机场起飞往舒邦机场的小型飞机，在沙亚南 El Mina 地区发生了坠毁事件，爆炸造成10人死亡。其中包括了2名机组人员、6名乘客以及地面上的1名电召车司机，还有1名送餐员，受到池鱼之殃。死者当中呢，也包括了巫统彭亨州议员佐哈里哈伦。时隔1年之后，航空事故调查局今天呢就发布了这一起坠机事故的完整调查报告。根据报告指出，导致这一起坠机事故发生的主要因素，是因为机翼升力扰流板不小心被打开，导致飞机突然失去升力，进而导致失控，最终呢坠毁在沙亚南。而不小心打开扰流板的，正是飞机上缺乏操作经验的副机师。根据驾驶舱的语音记录显示呢，副机师在执行降落前检查期间，无意中解开了升力抑制，而飞机就立即响起了多个警报。根据录音呢，副机师当时候也非常慌张的，但是飞机已经严重偏离了原定的航线，酿成无可挽回的悲剧。除了是副机师误开扰流板之外呢，报告当中还有提到其他的坠机因素，包括了正副机师他们对调座位，这是违反了飞机的飞行手册和指南，因为调换座位这样的做法可能会导致沟通方面出问题。再来呢，造成这个坠机的因素还包括了偏离标准操作指南、机组人员的培训不够、不熟悉升降倾卸系统的操作等等。那报告也有提到呢，正副机师事发的时候并没有受到酒精、毒品的影响，在驾驶舱内也没有失去行动能力，因此呢，排除了医疗因素而造成的原因。而当局强调，调查报告揭露造成坠机事故的违规和错误行为，并不是为了责怪谁或者是追究责任，而是为了吸取教训，来降低因为操作失误和监管疏漏所造成意外的可能性，从而提升整体航空的安全水准。